这个股市嘛，有涨有停，这是你知道的。咱涨了那么些次了，跌一次怕什么的？老尚，你不懂股票啊，你也不懂股市啊。这不是一般的跌停，这是崩盘式跌停啊！你不说一切尽在你掌握吗？我小看他了，我真小看他了。他比我，你想想，你还要复杂。行了，行了，行了，剩下多少收回多少，赶紧把钱弄回来就完了啊！收不回来了，收不回来了。我炒的是杠杆炒股啊，杠杆炒股能不倒腿倒铁就不错了呀。你的意思是说，咱们家没钱了？没钱了。你呀。你这个败家娘们儿，你看怎么办？